大家好，这泡菜呀，人人都喜欢吃，但是很多人不知道在家里面怎么做。今天我就把方法分享给大家。包菜呀，清洗干净，中间一刀切成2半，再切成像我这样的小块。准备一个小盘，撕成像我这样的大小块形状，然后啊，再配点胡萝卜片，搭配一下颜色，放入菜中，加入40克的盐。腌制1个小时，腌过的包菜啊，吃起来特别的哏啾。然后我们用清水多清洗几遍。清洗完的包菜，我们给它攥干水分，继续放入盘中。我们加入小美辣、蒜片、姜片，加入40克的野山椒，加野山椒的水，盐、鸡精、别醋，再来点高度白酒。有助于发酵。老弟每天都会分享一道家庭常见的美食。如果你有缘刷到我这个视频，给老弟一个免费的小红心，就是朝着屏幕点2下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最后我们将泡菜啊装入盘中，我们将汤汁、原汤全部给它倒入，我们腌制24个小时左右就可以开吃了。无论你是吃米饭、下面条，都是非常的开胃好吃。喜欢的朋友们关注我吧，谢谢。